璀璨夜空下，你就这样出现。哦，不错不错。你过来一点，你过来。嗯。怎么麻麻的？该不会是漏电了吧？有可能啊。我就知道遇到你准没好事儿啊。还敢说我？你才是扫把星。我遇到你运势就一路下滑，也不知道谁那天晚上喝醉了，一把鼻涕一把眼泪，非让我留下来。哎，这件事情就算翻篇了啊，以后不要再提，成熟点好吗？哟，你还知道不好意思，那以后就别跟男人出去喝酒。跟我还好，我知道你什么本性，要是遇到什么色情狂，发生点什么事儿，你后悔都来不及，知道吗？你很担心我吗？对呀，我一直很关心你。万一你想不开自杀了，我找谁买这房子去？哼！哎，我就一直很好奇，你为什么要对我这个房子如此的执着？如果是一般人的话，早就走了，哪像你这么死皮赖脸的赖在这？你可以告诉我吗？为什么？不该问的就别问，知道的越少越好。怪胎，变态。哎，好了。刚刚到底什么意思？他到底是来嘲笑我的，还是来关心我的？你不要走。哦，不走不走。你过来一点，你过来。一定是我单身太久，太饥渴了吧？我为什么会做出这么羞耻的事情？